如果这不是结局，如果我还爱你，如果我愿相信你就是唯一，如果我张靓颖被称为海豚公主，她的声音穿透力非常强，在乐坛的实力也是非同小可，留下了不少经典之作。那么你喜欢的是她的哪首歌曲呢？一起听听看吧。如果雨，如果风浪健壮，总会有一天站在你身边，泪就让它往下坠。我的梦是张靓颖、王海涛、Andy Love、崔迪共同合作完成的一首歌曲，于2015年11月26日正式发行，同时这首歌也是华为品牌主题曲，表达了对梦想和未来的信心、决心，要勇敢去追寻梦想，永不放弃。就让光芒折射泪湿的瞳孔，映出心中最想拥有的彩虹，带我奔向那片有你的天空，因为你是我的梦。如果这就是爱情，是张靓颖、阿弟仔、Arranger 共同合作完成的一首流行歌曲，于2010年2月2日正式发行，融合了各种音乐元素，旋律十分动听入耳，抚慰了无数失恋人受伤的心灵。爱情本来就不公平，你不需要讲理，我可以离去，如果我成全了花期是张靓颖、陈少琪、藤原玉郎共同合作完成的一首抒情歌曲，于2008年10月20日正式发行，同时也是电影《画皮》的主题曲，旋律丝丝入扣，一段让人感伤唏嘘的古典悲剧仿佛呈现在眼前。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，你是我一生装不完。